咳到肺都要碎了，胸口像是被一双无形的手死死攥住，每一次呼吸都带着一阵尖锐的痛。你是不是也曾有过这种绝望？是不是也曾在无数个深夜里被剧烈的咳嗽惊醒，眼睁睁地看着天花板，等待着黎明，心里只有一个念头：谁能救救我？欢迎来到养真课。如果你或者你身边的人正在被这样顽固的咳嗽折磨，那么今天这个故事，请你一定要听完。这不是什么传奇小说，而是个发生在我们身边的真实故事，一个关于绝望、回家和一点点奇迹的故事。故事的主角曾和我们一样迷信现代医学的光环，直到他走投无路，才在一个尘封多年的角落里，发现他父亲留下的爱和智慧足以改变他的一生。以下是陈先生的自述：我叫陈建明，今年42岁。在别人眼里，我或许算得上是成功的。住在台北市中心的公寓，在信义区最顶级的办公大楼里上班。身为一家外资投行的基金经理，我的生活被数据、报表和永无止境的会议填满。我信奉科学，相信一切问题都有精准的解决方案，就像我相信只要模型正确，就一定能预测市场的走向一样。对于那些模糊的、无法量化的东西，比如我父亲生前一直挂在嘴边的气血、阴阳，我向来是嗤之鼻的。我父亲他是个在桃园乡下开了一辈子中药行的老中医，在我眼里，他那些瓶瓶罐罐里的草根树皮更像是某种古老的心理安慰剂，而不是严谨的药。我以为我们父子俩活在两个截然不同的时代，直到那场几乎毁掉我一切的咳嗽开始。那场咳嗽来得毫无征兆，起初只是喉咙有些干痒，我没当回事，以为是换季的正常反应。作为常年需要跟客户沟通的职业，我随手在药局买了几盒润喉糖，可情况非但没有好转，反而愈演愈烈。干痒变成了剧烈的干咳，尤其是在我需要集中精神说话的时候，那股想咳的冲动就像有匹野马在胸口里乱撞，一下子冲到喉咙，让我瞬间讲不出话，咳得满脸通红，额头冒汗。最致命的一次发生在1个月前。那天，我正在为一位掌管着上亿资金的欧洲客户做线上年度汇报，那是我和我的团队准备了整整3个月的成果。就在我讲到最关键的收益预测时，那阵该死的咳嗽又来了。我试图用喝水来压制，但完全没用。我咳得撕心裂肺，上气不接下气，感觉整个肺部都像要被我自己咳出来一样。我隔着屏幕都能清楚看到客户的脸从专注变成惊讶，最后明显拉了下来。我的老板当场切断了我的画面，让我的副手接替。会议结束后，老板只给我发来一句话：建明，先去看医生吧，身体要紧。我看得懂那字里行间冰冷的潜台词：你搞砸了。那天晚上，我把自己关在书房，没有开灯，任由窗外城市的霓虹在我脸上明明灭灭。我没有愤怒，只有一种深入骨髓的无力感。
我一个如此信赖精准和掌控的人，竟然被自己的身体背叛了。从那天起，我开始了漫长而绝望的求医之路。我去了公司附近最有名的私立医院，挂了胸腔内科的专家门诊。一系列检查下来，胸部 X 光、断层扫描、过敏原测试，报告显示一切正常，只有一些轻微的炎症。医生给我开了1周的强力抗生素和一种进口的止咳喷雾，告诉我这应该是某种病毒感染的后遗症。1周过去了，药吃完了，我的咳嗽却变本加厉，干咳变成了带有浓痰的湿咳，痰的颜色是恶心的黄绿色，粘稠的像是胶水，每一次都要费尽全身力气才能咳出来一点点。我的胸口开始出现持续的疼痛，尤其是在深夜，我常常在剧烈的咳嗽中惊醒，然后就再也睡不着。我能感觉到妻子的担忧，她半夜会悄悄起来给我倒水，默默地帮我拍背，但我们之间的话越来越少。我的病像一团乌云，笼罩了整个家。我又换了一家教学医院，一位看起来更权威的老教授在看了我之前的病例后摇了摇头，说这可能是非典型过敏性支气管炎，给我换了一套更复杂的治疗方案，包括每天要做的雾化治疗。于是我每天的生活就变成了在公司和医院之间奔波，在会议的间隙躲在洗手间里咳得天昏地暗。我的同事们开始用一种同情又疏远的眼神看我，午餐时会下意识地离我远一点儿。我瘦了快10公斤，脸色蜡黄，眼窝深陷，镜子里的那个人陌生的让我自己都害怕。2个月，整整2个月，我花了将近6万块台币的医药费，尝试了市面上几乎所有能找到的止咳药，结果是，我的身体被各种药物的副作用搞得一团糟，胃口尽失，头晕脑胀，而那要命的咳嗽依然如影随形。最后一次复诊，那位老教授也束手无策了，他拍了拍我的肩膀，用一种近乎怜悯的口气说：“陈先生，你可能是压力太大了，给自己放个长假，换个环境，放松一下心情吧。”放松心情这4个字听在我耳朵里简直像个笑话，也把我对西医最后那点指望给敲碎了。这不就等于宣判了我的病没救了吗？它意味着在我所信仰的强大的科学体系里，我的病被归为了一个无法解决的悬案。那天晚上我失眠了。我躺在床上，每一次呼吸都小心翼翼，生怕惊动了盘踞在肺里的那头怪兽。我睁着眼睛，在黑暗中无意间瞥到床头柜上的一张旧照片，那是我10岁生日时拍的。照片里，我穿着新衣服，咧着嘴傻笑，旁边站着一个清瘦严肃的中年男人，那就是我的父亲。照片上的他穿着一件洗得发白的中山装，眼神平静地望着远方。我有多久没有好好想起他了？自从5年前他因为心肌梗塞突然离世，我好像就刻意地把关于他的一切都尘封了起来。我甚至没有回乡下去整理他留下的那间老药行。我害怕触景生情，更害怕面对我们父子之间那份长达几10年的疏离与隔阂。他总说我忘本，说我被城市的浮华迷了眼，
而我总觉得他固步自封，守着那些老古董不知变通。我们的每一次对话几乎都以争吵结束。可是在这个万籁俱寂、被病痛折磨的体无完肤的深夜，我脑海里却鬼使神差地浮现出一个画面。小时候的我也是这样咳个不停，父亲沉默地走进厨房，不久后端出一碗黑乎乎、味道又苦又涩的汤水，逼着我喝下去。当时我哭闹着不肯喝，现在回想起来，那碗汤喝下去之后，我的咳嗽似乎真的很快就好了。一个我自己都觉得好笑的念头突然像闪电一样冒出来：回老家看看，回父亲的那间药行看看，或许那里有我最后的希望。隔天，我向公司请了一个无限期的长假。妻子虽然不解，但看到我那副如同游魂般的模样，只是默默地帮我收拾了行李。我没有告诉她我回去做什么，因为连我自己都不知道。我只知道我必须回去。车子行驶在高速公路上，窗外的景物从高楼大厦慢慢变成了低矮的平房和绿色的田野，空气中也从汽车废气的味道变成了泥土和青草的芬芳。我的心出奇的平静。这里是桃园的郊区，一个早已被时代遗忘的小镇。父亲的怀德堂药行就在镇上最老的那条街上。当我站在那扇斑驳的木门前，闻到门缝里飘出的那股熟悉的、混合着陈旧木头和上百种草药的复杂气味时，我的眼眶一热。这是时间的味道，是我童年的味道，也是我父亲的味道。我用钥匙打开了那把生锈的铜锁，推开门，吱呀一声，仿佛推开了一段尘封的历史。阳光从门口斜射进来，照亮了空气中飞舞的无数尘埃。一切都还保持着父亲离开时的样子。那面顶到天花板的白纸柜，上面贴着工整的毛笔字标签。那张被岁月磨得光滑的深色柜台，上面还放着父亲的老花眼镜和一个小算盘。墙上那幅医者仁心的字画，墨迹依旧遒劲。我抚摸着这一切，感觉就像在抚摸父亲粗糙的手掌。是建明吗？你回来了。一个熟悉的声音从背后传来。我回头，是住在隔壁的王阿姨。她看到我，先是惊讶，随即脸上露出心疼的表情。你这孩子怎么瘦成这样了？脸色这么难看。她一边说，一边上下打量我。我的咳嗽声，即便我极力压制，还是暴露了我的窘境。王阿姨叹了口气，说：“你这咳的跟你爸当年治过的一个病人一模一样，也是咳了好几个月，医院都看不好，人都快不行了。后来找到你爸，你爸就用一味很便宜的药材给他调理了半个月，就全好了。你爸常说，越是这种缠人的老咳，越不能用猛药去攻，得用润的法子去化。”王阿姨无心的一句话，却像一把钥匙，瞬间打开了我心中最后一道闸门。我抓住她的手，急切地问：“阿姨，是什么药？我爸用的是什么药？”王阿姨摇了摇头：“这我哪知道，你爸看病
神神秘秘的，就看他从一个旧陶罐里拿些黑黑的、干干的皮出来煮水。你还是自己找找吧，你爸生前最宝贝他的那些看病笔记了，说不定里面有写。送走王阿姨，我当时就像抓到救命稻草一样。笔记，对，父亲的笔记。我开始在药行里疯狂地翻找，柜台的抽屉、百子柜的暗格，甚至是阁楼上的旧箱子。我把整个药行翻了个底朝天，吸入的灰尘让我的咳嗽更加剧烈，但我毫不在意。终于在父亲卧室那张老木床的床底下，我摸到了一个沉重的雕花的樟木箱，箱子上了锁。我找来锤子，毫不犹豫地砸开了它。箱子打开的瞬间，一股浓郁的樟木香气混合着纸张的陈旧味道扑面而来。里面没有金银财宝，只有一摞摞用牛皮纸包好、用细绳捆得整整齐齐的册子。我颤抖着手解开其中一捆，打开熟悉的、刚劲有力的毛笔字映入眼帘：怀德堂医案庚子年，是我父亲的行医手记。我抱着那几十本厚厚的手记，像抱着全世界最珍贵的宝藏，瘫坐在地上嚎啕大哭。那一刻，所有的委屈、病痛的折磨、对父亲的思念和愧疚，全部化作了决堤的泪水。我把自己关在药行里，开始了不眠不休的阅读。那不仅仅是医案，更像是一个人一生的心血记录。父亲的字里行间没有高深的理论，只有对一个个具体病人的细致观察，对一味味药材药性的反复琢磨和一句句朴实的人生感悟。在其中一本手记的扉页，我看到了这样一段话：见明聪慧，有傲骨是好事，为性子太急，凡事求快，不信鬼神，亦不信传承。然世间万物，快有快的道理，慢有慢的功夫，恐其日后为急躁所伤，为浮华所累。短短几句话，像一把锥子，狠狠扎进我的心里。原来我自以为是的叛逆，父亲全都看在眼里，他没有责备，只有深深的担忧。我这个不孝子，直到他去世5年后，才通过这些泛黄的纸张，第一次读懂了他。我强忍着泪水，一页一页地翻找。终于在一本记录肺腑之疾的手记的最后几页，我找到了专门论述顽咳的篇章。父亲在手记中写道：咳症百种，其因各异，然久咳不愈，痰阻气道，病根多在痰湿与肺燥。西药猛烈，攻伐太过，初似有效，实则暗伤正气，致邪气内陷，反复不休。此等顽疾，如盘根结错之枯藤，利斧难断，须以文火慢炖，寻其本源而化之。接下来的一段，他用朱砂笔做了标记。世人皆知陈皮理气化痰，乃治咳之良品，却不知陈皮之效，岁月为君。1年2年者，仅为食品；3年5年者，方可入药。若得10年以上之陈皮，其燥性尽去，性转温和，力道沉雄，色如褐玉，香气醇厚，方可称药中之王。
已知对治顽谈，如以老例断案，稳妥而直指要害。10年陈皮，胜似黄金。这8个字看得我心头一震。原来王阿姨说的黑黑的皮就是这个。但我还没来得及高兴，就看到了更关键的一段。然宝物须有德者用之，亦须得法。若以寻常沸水冲泡，不过取其香气，药力实不存一。其秘法在于治。父亲详细记下了这个所谓的秘法：取10年以上陈皮若干，以山泉活水浸润半刻，洗其风尘与火气。后置于陶瓮之内，不加滴水，隔水干蒸，必以桑柴文火蒸足1个时辰，取出置于通风处晾干。如此反复3次，是为3蒸3晾之法。此法可尽除陈皮之烈性，使其药力化为至柔至纯之气。待其第3次晾干后，方可使用。在秘法的最后，父亲还用小字补充道：饮药须用不去皮之老姜3篇，取其心散之力，如先锋开路，引领药力直达肺腑。调味须用土产黄冰糖，取其甘甜润泽之性，以养肺阴，缓和药力，使之润而不燥。我仿佛被灌顶一般，豁然开朗。原来这一味神药的奥秘根本不在于药材本身有多珍惜，而在于这看似繁琐、充满耐心的炮制过程。我立刻冲到药柜前，按照王阿姨的模糊记忆和自己的直觉，一个个抽屉的寻找。终于在一个刻着真字的抽屉最深处，我找到了一个用油纸包裹的严严实实的旧陶罐。打开陶罐，一股无法形容的醇厚而奇异的香气扑鼻而来，那香气仿佛穿越了数10年的时光。罐子里是半罐色泽深沉近乎黑色，质地却柔软油润的陈皮。我拿起一片放在鼻尖轻嗅，那味道让我瞬间安宁。我找到了父亲的宝藏。老旧的厨房里，我按照手记的记载，笨手笨脚地开始了我人生中最特别的一次遵古法制。我从后院的水井里打了水，小心翼翼地清洗那些珍贵的陈皮。我找到了父亲当年用惯的那个陶瓮，切好了带着泥土芬芳的老姜。我在土灶里点燃了从邻居家要来的桑木柴，火苗舔舐着锅底，发出噼啪的声响。我将陶瓮放进大锅里，盖上盖子，开始了第一次干蒸。等待的1个时辰里，我没有像往常一样焦躁地看手表，而是静静地坐在灶火前，看着火光跳跃。水蒸气在厨房里弥漫开来，混合着陈皮和木柴的香气。在这温暖而潮湿的空气中，我仿佛看到了父亲瘦削而坚实的背影，也在这里为我，或者为某个和我一样被病痛折磨的病人，默默地守着一锅药。我曾经不耐烦地问他，熬个药为什么这么久？他当时只是回头看了我一眼，平静地说：建明治病跟做人一样，都急不得。火候不到，药就不是那个药了；功夫不到，人也就不是那个人了。
当时只有10几岁的我，完全听不懂这句充满禅意的话。而现在42岁的我坐在这里，泪流满面。我终于明白，父亲当年熬的不是药，是耐心，是光阴，是爱。这个3蒸3晾的过程，治的不仅是病，更是我那颗被都市节奏追赶的浮躁不堪的心。经过整整1天的3蒸3晾，那些原本干硬的陈皮变得油润柔软，色泽如同上好的琥珀，散发着令人心安的甜香。我遵照嘱咐，取了2片制好的陈皮，3片老姜，1小块黄冰糖，用滚水冲泡在1只大瓷杯里，用盖子焖了10分钟。当掀开盖子的那一刻，一股暖暖的混合着柑橘清香、姜的辛辣和冰糖甜气的热流扑面而来。汤色是清澈的琥珀红，煞是好看。我吹了吹气，捧着杯子，心情有点激动，又有点紧张，小心地喝下了第1口。那温热的汤水顺着喉咙滑下，没有想象中的苦涩，而是一种难以言喻的甘醇。最神奇的是，当那股暖流经过我那干痒刺痛的喉咙，抵达我那疼痛的胸腔时，我感觉盘踞在那里数月之久的那股疯狂的想要破口而出的咳意，竟然像被一只温暖的大手轻轻抚摸过一样，瞬间被安抚了下来。我屏住呼吸，等待着下一波咳嗽的冲击。1分钟、2分钟、3分钟，什么都没有发生。我那紧绷了2个多月的、随时准备咳嗽的身体肌肉，一寸一寸地放松下来。我靠在椅背上，长长地呼出了一口气。这短短3分钟的平静，是我这2个月来从未体验过的最奢侈的安宁。我望着窗外，夕阳正把天空染成一片温暖的橘红色。我转过头，看着墙上父亲的黑白遗像，照片里的他依旧是那副严肃而平静的表情。我哽咽着轻声说了一句：“爸，谢谢你。”接下来的7天，我像一个最虔诚的学生，严格遵守着父亲手记里的嘱咐。每天清晨起床后和晚上睡觉前，雷打不动地喝上1杯3蒸3晾陈皮水。我的身体也以一种令我震惊的速度回应着这份来自过去的馈赠。第1天，我咳嗽的频率明显减少了，咳声也不再那么撕心裂肺。第2天晚上，我竟然没有咳醒。第3天，我精细地发现，咳出来的痰颜色从黄绿色变成了稀薄的乳白色，而且能很轻松地咳出来，不再像以前那样粘在喉咙里。第5天，胸口的疼痛感基本消失了。我睡了整整8个小时，是这2个月来的第1个整觉。当我睁开眼，看到清晨的阳光洒满房间时，我有一种恍如隔世的新生感。第7天，当我喝完最后1碗陈皮水，我发现我一整天都没有再咳嗽一声。我试着深呼吸，空气涌入我的肺里，是那么的顺畅和清新，再也没有了那种火烧火燎的刺痛感。那折磨我许久的咳嗽就这么停了。病好之后，我没有立刻动身返回台北。
我把父亲的那间怀德堂里里外外打扫得干干净净，将他所有的行医手记小心翼翼地用扫描器一本一本地存进了我的电脑。我坐在父亲曾经坐过的那张书桌前，用我最熟悉的、最理性的方式，将3蒸3晾老陈皮这个方子，从选材、炮制到服用方法，每一个细节都整理成了一份清晰的档案。我做这件事的时候，内心无比平静和满足。我终于明白，父亲留给我的从来都不是什么过时的老古董，而是一种被现代人遗忘的关于时间、关于耐心、关于顺应自然的深刻智慧。这份智慧治愈了我的身体，更安抚了我那颗在名利场中奔波的疲惫不堪的浮躁的心。我把那罐父亲留下的老陈皮小心地分装成小包，送给了一些像王阿姨一样上了年纪的需要它的老邻居。我也开始在院子里学着父亲的样子晾晒新一年的干皮。我知道这需要10年甚至更久的时间才能成为真正的药，但我有的是耐心，因为我现在懂得有些东西是值得用一生去等待和守护的。现在这个社会步调太快了，快到我们常常忘了回头看看，忘了那些曾经支撑我们祖祖辈辈走过无数艰难岁月的古老智慧。我们拼命向前奔跑，却可能在不经意间丢失了最宝贵的东西。我今天把我的故事说出来，就是想把父亲的这份遗产分享给更多有需要的人。它不仅仅是一个治咳嗽的方子，更是一份提醒。当我们被现代生活逼到绝境时，不妨慢下来，回过头，往我们自己的文化和传统里找一找，或许答案就在那里，从未走远，只是在静静地等待着我们回家。这个方子是父亲智慧的结晶，也是我亲身的体验。现在我把它分享给你，希望它能像当初照亮我一样，也为你和你的家人带来一份健康的希望和安宁。记住，如果症状非常严重，或者有其他复杂的病症，还是要先去看医生，遵从专业医师的诊断。但对于那些反复发作、让人烦不胜烦的顽固咳嗽和老痰，不妨试试这个充满时间和爱的方法。最后，我想问问大家，在你的记忆里，是否也有这样一道来自长辈的、充满温情的家传秘方？它可能是一碗汤、一杯茶，或是一句朴实的叮嘱。欢迎在下方的评论区里分享你的故事，让我们一起把这些即将被遗忘的、充满温度的智慧重新点亮。如果您觉得今天这个故事、这些话，哪怕只有一句触动了您，或者对您和您身边的人有所启发，就请您按个赞，并且把它分享给那些可能也正需要这份提醒和力量的亲朋好友。记得订阅我们的养真课，并打开旁边的小铃铛，这样您就不会错过我们未来每一个用心讲述的、充满智慧与温度的真实人生故事了。感谢您的聆听与支持。